方便面来6桶，这个是一桶半。大嘴鹅家新出的蒜香肠。哇，一大碗。这肠真香，小黄车里有。听我店铺上，正常桶。没看妈忙着呢吗？你不是放在哪忙着呢？一点也不会藏家，必须得造。这是双击，感谢。啥这个再说。家常面又来了，谁最愿意看我吃家常面了？今天多了一个臭蛋，这个蛋可老臭老臭的了。我儿子一进屋，什么味道呀？这么臭！比臭豆腐还臭。家常面。真够味。
来口汤尝尝什么味儿？哎呀，就是这味儿。鸟兽。小宝回来啦！我寻思你哥回来了呢。原来是小宝啊！是啥？我啥都没打开。超级重口味的面啊，又来了！哎呦，满满登登一下子。就这一口，嘎嘎香。
干啥呀，刘梦哥？今儿这鸡蛋大呀！你去穿衣裳，你妈领你去，是吧？你上幼儿园啊？我想给我去。等爸睡醒就喊你去。粘牙粘牙，就跟你这粘牙。哪儿啥程序了？发邮件。我说了你去，我忙完事有一原还有那个打球的呢，那一天打那个怪兽。那天上午没有人，有人就没有人。天天给我看着。玩到下午，玩到中午。现在就已经是下午了。现在不是中午吗？玩到玩到6点半。有乐园。小宝跟小姨们打招呼了吗？哎呀，真棒！应粉丝要求啊，想看我吃腐乳臭豆腐、辣椒大蒜配方便面。今天咱少吃点啊，咱大大说了少吃，不能吃那么多，咱今天少吃点面。啊，还说啥呀？小姨们好了吗？小姨好，真棒！哇，久违的味道，皮蛋。咱正常食量啊，今天泡了2袋半。又回来了。
汤嘎嘎好喝，又酸又辣又臭。属实没吃饱啊。面不够，汤来凑吧。脱骨肘的跟小姨打招呼了吗？真棒！去吃吧，去吃肉夹馍吧，好吗？哇，再给你一块大瘦肉，有点烫啊。哎呀，这是后肘，后肘的筋比较多，不好往下整。连筋带瘦肉。太香了。放那一会儿开啊，2片。哎呦我，哎呦我去！不呀，有点咸呢。我抠牙。一会儿慢慢找牙签，先去吃去吧。麻酱的。我是透过那个劲儿呢。好了，小宝可真棒。
真是有个懂事的。拌饭。小宝又来了。啊？你的饭呢？嗯，去吃去。又来的。嗯。拜拜。拜拜。不拜拜。拜拜，走。妈妈吃完再拜拜好吗？嗯。上去吧。下去等妈妈，是吧？等我去。先在这儿等妈妈去。你去吃口饭，让小鱼们瞅瞅。给3只，反正。不瞅我，猪皮卷，哎呦我。嗯。哎呀，鼓掌啦！哎呀，真好吃，鼓掌！啊，这个妈鼓掌了。嗯。刘梦泽鼓掌，鼓掌，哎。嗯。鼓掌。叫小姨们来，你说来。哎呦我去！你这小姨来，叫小姨们来，叫哥哥姐姐们来。就鼓掌。你说来呀，张来。牛肉馅。咋来的？完了，不听我话了。炸酱面，好吃的炸酱面。
嗯。